美的化身，圣洁的海中女王，人们把你视为恐怖的灾祸。然而美无人可以立下善恶的判词。光鲜的皮囊下是一个个污秽而自以为是的灵魂。请让我记上这份小小的晚餐。啊，来了，来了。请享用吧，让我一睹您的真容，洗净他们的罪恶与污浊。